今日看山来看到这台北市是小连续3天，拢出现车路崩塌的情形。伫艋舺区昆明溪320巷，昨夜同款发生崩塌。加在这崩的地点呢，是伫咧工地范围内面，无影响到民众安全，也有通车。初步判断，就可能是落大雨落了几落工，这土质变较正松软，才会发生路边崩塌事件。市政府表示讲，会针对路边崩塌问题进行整体检查。 工程人员加紧施工进度，艋舺区昆明街320巷发生路面崩塌的状况，长3公尺，宽2公尺，深度1.5公尺，大约一台汽车车身大小。好在在崩塌的部分位于工地范围内，无影响民众安全甲通车。崩下来的时候是那个雨很大的时候，车子崩下去啊。我是觉得建商的心态比较有问题，因为我第一时间看到负责人的时候，他跟我说。 啊，这就落大雨啊！啊，地基头讲啊，这也无立即危险啊，无啥物啊。针对昆明街崩塌的部分，监管处表示，查明连线壁并无涉水破损的情况，较有可能是因为连日大雨造成土质松动，才发生整体事件。杨国保持连续3日发生路面崩塌状况，先是8月18，南港区南港路3段，再来是8月19，中山区民生东路2段，8月20，艋舺区昆明街也发生崩塌。 议员认为，短短时间发生几啊件的崩塌意外，道路品质让人烦恼，批评市府方便行事，无顾到公共安全。今天可能还会再做一些透地雷达，然后再评估看看目前的道路状况，然后才会决定可以通车的时间。这样子的坑洞案件，根据新工处的统计，平均1年会有65件。长期的巡检跟对这个相关问题的重视，才能够做好平常结构性的防堵。市府也进一步表示，所落来会请新工处、卫工处、水利处共同透过跨单位 体检的方式做上好的处理，也会统计道路巡查历史资料，针对路面重复发生不明原因启动做重点巡查。记者综合报道。